呀，那邻居啊，请俺过来把这卫生啊给你收拾收拾，好吧？啥意思啊？哎，收拾全部清理干净啊！哎。这里是山东济南的一个小村庄，院子里这个男人就是邻居大姐口中的可怜人，我们叫他大哥。30多岁，智力障碍，父母早逝，村里的征地款是他唯一的收入，勉强维持着生存。手机里的动画片几乎是他与这个世界唯一的连接。垃圾堆满了房间的每个角落，伴随着的是大量的蚊虫。简单的消杀过后，我们的清理工作开始了。这或许是我们最轻松的一次打扫，没有争吵，没有阻拦，甚至没有过多的言语。大哥就像一个安静的旁观者，看着我们一点点修复他的王国。